这是6年前我花了500块钱在旧货市场上淘的3箱老旧木工具，据说是一个老木匠去世以后呢，孩子们觉得无用又碍事，就给低价给卖掉了。这些工具都受到了良好的保护，大多数的状态都非常好，我直接拿过来就可以使用。这样的事情见多了，有时候会想，也许以后这些我曾经视若珍宝的收藏，估计也会被当成垃圾处理掉了吧。视频是6年前拍摄的，重新剪辑一下，并加上了讲解，希望对大家有用。首先我们开箱呢，就第一个就是 Bunk， 这个是一种俄式的长刨我改了以后把它恢复成原状了。这个工具呢是以前的翻砂制模工用来修整那个翻砂空腔的，这个没啥说的。日式的槽刨，这个应该是沈阳产的一种日式槽刨，这个当时产量很大存世量也很大。它这个勒刀子很奇怪，它是弧形的，那么我猜测呢，它大概是用来制桶或者盆。散锤儿，它是开料锤这种开料锤呢用来开巨鹿。这个小锤呢，我看到常常是用来看的战客的。这种划线器呢，它的宽度是固定的，它的每一个宽度都对应的那个木匠手动的凿子的宽度。这个东西就非常奇怪了，因为我在别的地方我没见到过但是呢，后来查了一下资料，这个东西在日本好像日式刨当中有一种叫印龙刨，它是用来拼板时制作中间的龙凤水。这种龙凤水呢有2个作用，一个作用呢是用来定位，它拼板的时候呢2个板不容易错开，然后另一个作用呢就是一旦有散缝的情况下呢，它不会透亮。这个没啥说的但是这种锯到手以后一般都是需要自己来修整一下，要不然矿量太大了，用不了。这是一种面曲刨我们老木匠呢叫鱼眼刨。这个工具明显是自制的，它可能是用来清理不透的那种笋眼底下的木屑。这些都没什么可说的。这是还剩下一个槽刨，这个呢是燕尾刨，你可以看它底面它是斜的，所以这是用来制作穿戴用的刨子。这个的形制呢就完全不是国产刨的形制，所以这个刨子很可能是伪满时期留下来的老刨子，这个年头可不会太短。歪嘴刨很常见，东北木匠基本上每个人手里都会有一个。单线，这也是一种典型的日本刨，保护住了。勒刀，这个是一种定规，这应该是自制的一种45度的尺。拉包，这是收根，这也是轻底刨或者叫单线粗细不一样，用来清理不同宽度的槽底。花包，这个都没啥说的，这就是各种各样的凿子。然后这应该是个日本凿子，用了很久了，磨了都快磨没了。这个都应该是旅刃之类的国产凿。这是斜凿，这个斜凿的用处很大，可惜呢，这是一个双刃的，双刃的用起来就比较费劲。单刃的比较好用，最起码下边有个平底。它这个可以清理燕尾槽一些凿子进不了的那种小于90度的那种锐角槽，那槽口。
墨签儿。我在下一项呢，应该是有个大墨斗的。这个墨签呢，与那个大墨斗配合，在这个木工件上划线做记号用的。这是一个用错制作的慢铲，咱们国内可以叫它叫鹅脖铲，可以看到上面还留有那个错上面的花纹。这个是单线刨用来保护刨刃的那种护套，这里很多刨子上面都有护套，比如像这些所有的单线刨，还是那些草刨，都制有护套，然后被很好的保护住。由此可见呢，这个老木匠呢是一个很爱惜工具的人。这也是一种定规，它应该是用来制作闷叶微榫的45度碰肩的。这应该是刚才那个花刨的，这个就找到了。其实后来木芯我也找到了，你在后边可以看到。这个不是啊，这个我试了一下，肩露出来了，这个不是。这个后来也找到了，好像在下一项的了。这是另一个定规，这是铜板和铁块自制的一个脚尺。哎，这就找到了，这个就是刚才那个花刨，哎，对，刚才这个花刨的木芯儿，它这些工具保存的都非常好，拿回来就能用。这个是个鱼眼刨，我们叫它叫鱼眼刨，眼线刨，对，叫它叫眼线刨。最右边这个东西比较有意思啊，在日本呢它有专用的名字，它应该是用来清底的凿子，就是当有很深的损眼啊，或者是什么那种很深的槽之类的啊，它用来抠出来那种底部的木屑的。这个需要说一下的，我认为这应该是个典型的中式的线刨。这种形制呢，应该是我们在北方很少能见到，但是呢，它是往前推的来用力的，所以我认为它这种刨型呢，就应该是中国最传统的一种刨型了。两个锥子，圆刨，划线器，中间的这个轴是可以前后串的。这个东西很有意思，它是用使用完的凿子来磨出来的一个定位铳。当你打眼的时候，它在木头上摁一下子或者敲击一下呢，就可以把你打眼这个位置给准确的定位。这个创意非常好，大家可以学一下。这种钻呢，也是很常见的一种钻，它是用手来搓的一种钻，它的头是三棱形的。在钻软木头的时候可以，硬木头肯定不行。这种叫做顶凿，它的头是平的，是用来把那些透损眼中间塞的木屑给顶出来。扳漆这个东西呢，是中国特有的一种工具，它呢是可以把它打到木工桌上，然后呢木头顶在头上，然后防止那个木工件移动的这么一个工具。这是拉花锯条，被保护的非常好，可惜没有拉花锯。拉花锯条，没找着锯。这个我怀疑应该是用来拆自行车链条的工具吧。这个我认为应该是中国最传统的草刨的那种形状，不知道是不是呢？我在东北的地方日式工具见得多。大连产的铝刃781，分路器。这个工具呢是一个木条，上面带两个钉子，我怀疑是用来画圆的那种地规。这个应该是保护锯条的。